去一趟武汉，真的能把自己吃成一个球。武汉人可以把碳水做出18副面孔来诱惑你。前面买票啊！我是一只猫，快乐的新猫。终于要出发去这个碳水天堂了，太开心了！我已经想好了，我想每个月都带你们一起去云逛吃，可以把你们喜欢的城市打在屏幕上。他们在发这个鸡肉汉堡，感觉好香啊！去武汉的飞机我选的是绿色出行，所以没有吃的，看别人吃的香真的会很馋，还是吃我自己带的小肠吧。我在看迷宫饭，出去玩的时候路上看感觉会更开心。到武汉过的第一个早，当然是直奔热干面。这家铁棚子热干面开在一个不太好找的小巷子里，这还是一个本地粉丝推荐的，我来品鉴一下。武汉这边好像基本都是这种碱水面，烫完再加上料一拌，真的很香。我要了一份小碗的热干面，5块钱。现在是早上8点多，人还挺多的。还要了一个面窝，1碗蛋酒。这里大家都是在路边吃，拿个板凳当桌子。这个是卤水嘛，可以自己加，还有辣酱。这个看着就跟我买的那个包装的不一样。我不知道是不是武汉所有的热干面都很好吃，哇！但我这碗你知道的，是真的好吃。我的面窝好了。这个面窝也属于是武汉过早必备的。它外面炸得很脆，咬开里面就有热气冒出来，然后它这个外面脆，里面是湿软的。有没有武汉的小伙伴告诉我，这个就是这样的还是没炸透？这个蛋酒原来是用生的鸡蛋直接冲的，然后加了糖和酒酿，和这个热干面一起咸甜搭配，这个组合真的绝了。武汉这边还有一个叫汽水包的东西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吃过？我没看到实物之前，还以为是袋装的汽水饮料。路边随便找了一家，也排了好多人。这个为什么叫汽水包？有气有水，它用这个水蒸气气。有汽有水。小粉现在没熟呢。现在有什么？有粉丝的、莲藕的。鲜肉的多品。我买了莲藕的、鲜肉的，还有粉丝的。这个转来转去，感觉很有意思。应该叫转转包，这个一锅里面有好多种口味，老板能分清楚也是挺厉害的。一个肉的，一个莲藕的，一个粉丝的，我也不知道哪个是哪个了。哇，好烫啊，很烫很烫很烫。哪个是肉的？我猜呢，我觉得这个是肉的。哎，真是肉的，它这个外皮很脆。又脆又有嚼劲的那种，好吃啊！猜猜这个是什么馅的？是莲藕的还是粉丝的？啊，更爱喝粉丝了，好烫啊！这个汽水包的馅料很多，还有什么糯米，还有啥？莲藕，莲藕吃起来里面是脆的，外面也是脆的。我发现这儿就是无论大人小孩都在路边吃早饭，蹲着吃、站着吃，或者走着吃，或者坐在小凳子上，感觉这里的街上就是很有烟火气。又去吃了一个之前刷到过就很想吃的红豆包，是在一个市场的馒头店里。这个糖三角看起来也挺好吃的，但我已经吃不下了。这边大姐都是10个、20个一起买的。微信收款10元。网上看到图片上面印的是那个好像是喜字，这挺搞笑的。豆包很多人买，他们都10个10个买。它这个皮是很薄很薄的那种，然后里面满满的豆沙。这个豆沙感觉是他们自己做的，很香，一点也不甜。咽不下。你叫什么名字呀？我刚吃完豆包，就叫你豆包吧。豆包。啊，
豆包。豆包。现在要去吃一家也是本地粉丝推荐的，叫生烫。哦，这里哇，好小的一家店，节节生烫。可以营业了吗？这是你们自己的晚饭，这么硬核。哇，这个大鸡胖可以。纯生烫，生烫，牛肉牛舌。哎，牛肉牛舌拼一个是吧？啊，小吃我看看，那就臭干子跟春卷拼一个。这家店也是开在一个居民区里面，不是很好找。边上的居民楼就是很有年代感。为什么生烫在武汉这么有名？这感觉应该像是川渝那边的。佐料在下面，我点的是宝宝辣，这看上去好像挺辣的样子。这个牛肉看起来好嫩，我点了牛肉，还有牛舌，还有这个是臭豆腐，这边叫臭干子，还有春卷。它这个春卷是扁的，武汉的春卷都是这样的吗？我先来吃这个。这个超级嫩，这个生烫真好吃，这是一个粉丝推荐我的。如果你们来武汉玩，也一定要尝尝这个武汉的生烫。这是我第一次吃，我不知道是不是所有武汉的生烫都这么嫩。哇，这个绝好吃。尝尝这个臭豆腐，这个也是现炸的。是什么馅呢？让我来品一品。荠菜。这春卷也很好喝。我感觉这是我今天吃过最好吃的东西了。有蚊子咬我，感觉这家小店要不是当地人推荐，可能根本就不会有外地人发现。这边真的随处可见卖这个莲藕排骨汤的小店，这个小陶罐就很有年代感。我也来喝一碗。它这个汤里的藕是粉粉糯糯的那种。这一碗汤里面东西还挺多，这还藕断丝连呢。哇，烫！汤里也是有浓浓的胡椒味，但是很好喝。好喝。晚上的时候气温有点降了，来一碗这个汤，喉咙和肚子都会热热的。哇，这个藕好糯啊，感觉冬天喝更好，不过夏天喝了出出汗，其实也挺舒服的。我看还有好多人推荐我去吃这个武汉的牛杂堡，这个地方好像是专门吃夜宵的。现在已经11点多了，我点了一个小份的牛杂，还加了一份牛肉煎饺。我刚看完演唱会，确实有点饿了。白天明明吃了很多，还能饿，我真服了。这里面的萝卜感觉特别的软。这个饺子胡椒味好浓啊！哇，这里的萝卜最好吃，我感觉这个萝卜比肉好吃。这是一块板筋，这个胡椒和这个牛杂的辣，吃的我的整个从嗓子到胃里全都是火辣辣的，热热的，倒不是特别的辣。这饺子皮好脆哦。小狗，小狗，这里有一群小狗，汪汪队。这次拍了几百个 G 的内容，一期视频都放不下。喜欢这个系列，记得一定别忘了点赞关注，下期很快就来。眼神是否让我看到你的手在对过来？
我不需要被一个